林胜从陌生房间醒来，回想起昨晚发生的事情，尽管记忆零零碎碎，还是让他出了身冷汗。幸好徐不言和季晨及时出现，不然自己这次真是要栽了。醒了？徐不言端着粥食走进来，林胜急忙起床向他道谢。季兄呢？他练气，一大早上就回家了。昨晚……林胜欲言又止。季晨及时找了一辆马车追过来，也幸亏你还有点理智，不然呢，可来不及拉走你了。陈万他怎么能那么做？哎呀，所以说吧，这人不能只会念书。这陈家这么多年没出过特别厉害的人物，为什么能过得风风光光？无论是儿女嫁娶，都是往上走的。为何？嘿嘿，当然是因为有太多像你们这样的傻子啦。没过多久，这一次院士的第3名娶了陈万妹妹的消息就传入几人耳中，此乃后话。爹爹，你们娘亲呢？季晨伸手抱住纪元，又牵起儿子的手。睡觉。娘在睡懒觉。谁说我在睡懒觉了？钟宁从屋里探出身子，她那样漂亮的脸和该用最好的头饰装点。这个给你。钟宁摸到里面有东西，抬头疑惑地看着他。深情哥出差回来，居然给我带礼物了，震惊。我去看看娘亲。说罢逃也似的走了。我是什么豺狼虎豹不成？什么东东？小纪元点脚来看，小纪谦也高高的扬着脑袋。钟宁拿着帕子低下身，让2个孩子也能看着，随即打开手帕。儿啊，你怎么买这么贵的东西给我呀？你哪儿来的钱？季晨解释了一下，县令他们赏你的，你就好好收着。给我这个老婆子买什么银手镯呀？我都老了，戴这个干嘛？叫人看了还说我显摆呢。说是这么说，继母还是立马把2个手镯戴到了腕子上。嘿呀，刚刚好，你娘我呀，现在也是富贵老太太了。看到如此欣喜，笑得脸上皱纹又多出几条的母亲，季晨心中微微刺痛。他身为人子，做的还是太少了。你给你媳妇买东西了吗？季晨身子一怔，随即点了点头。买了什么？我去瞧瞧。怎么样，娘戴着好不好看？好看，闪闪的。圆圆是不是也想要啊？想。可以啊，等娘没了，我的金子都给你。不许胡说。季晨的轻斥声响起。不是，深情哥，你给你娘买东西了吧？不然我和她本就脆弱的婆媳关系，这要彻底裂开了。继母看着媳妇头上金光闪闪的钗，又想起自己手上的银手镯，心里直冒酸水。可恶啊！死老头子，你走那么早干嘛呀？我的金饰你还没给我买呢。继母又把银手镯展示给钟宁看。哼，你有我也有，你那只金钗可不一定比我这大银手镯贵。钟宁松了口气，不忘和老太太拌嘴。那可不一定，我这可是金子。我这个重。我这是金子。我有一对儿。我这是金子。滚犊子！等继母气哼哼地离开，钟宁扑哧一笑。你信不信你娘去村里炫耀了？你不去炫耀吗？我是那种人吗？我希望你去，这样所有人都知道你我感情有多好，就不会再有那么多猜忌和流言。钟宁小心翼翼取下金钗，重新包回帕子里。我确实不想炫耀，奈何过几天请客吃饭，我作为秀才娘子可不能让你丢脸，肯定要穿最好的衣服，戴最好的首饰。我这可真不是故意炫富啊！以后不许在孩子们面前胡说了，你可是要长命百岁的。你又打我，知不知道这样人会变傻的？看看，我这儿子呀就是孝顺，给我买什么银手镯还买这么大的，哎呀，这戴着我手腕都疼，不戴又对不起他一番心意。你们可别误会啊，我这钱呢是县令大人和学政大人赏的，那些有钱人送的礼他可是一点都没要，我儿以后是要当清官好官的。继母这一炫耀，村头聊天的妇人们可真是打翻了醋坛子，酸得不行。那小陈给他媳妇儿买东西了吗？继母脸上有过瞬间的尴尬，又很快恢复。买了，
一个差子。其他人默认是银差。小陈也太厚道了，他那媳妇儿之前怎么对他和孩子的，咱都看得清清楚楚，他就不配他对他那么好。可不，幸亏你家季晨出息考上了秀才，不然他估计早跑了，那就是一个一心攀高枝的。要我说呀，季晨就该把他给休了，娶个更贤惠的。对，家境也好。我听说咱们县里面另一个秀才30多没成亲呢，这次娶了个有钱人家的姑娘，听说光是陪嫁就有20亩水田，还有100两银子呢。你们可别瞎说啊，我家小陈不是那种人，而且钟宁现在也改好了，她是我2个孙儿的娘，2个孩子可是离不开她。那妾也成啊，娶个乖巧能干懂事的。我有个远房侄女，人长得漂亮，做的一手的好菜，下地干活啊也是把好手，主要是屁股大，一看呢就能生儿子。翠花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你真是癞蛤蟆长得丑想得挺美。你当我傻是不是啊？你那个远房侄女都在村里提多少回了，人家亲眼看过的都说长了个大饼脸，5大3粗的，和男方见面的时候只顾着吃东西。我那儿媳妇再不好，她起码长得漂亮，更何况啊，她也没那么不好。再说了，你这侄女大字儿不识一个，我儿找她干嘛呀？哥眼前给自己添堵呢。翠花，你这话说的可就不对了，你儿媳妇儿不也不识字吗？谁说她不识字儿啊？她天天晚上陪着我儿一起学习呢，2个孙儿都是她在教认字儿。这就是继母在说谎了。季元和季谦都是季晨带着学习，但夸都夸了，肯定夸得越天花乱坠越好，省得那些个不知道撒泡尿照照自己的老打他宝贝儿子主意。好了，老玲子你也别做梦了。翠花，你家这课什么时候请啊？我们可是把礼钱都准备好了。就这几天了，那不是我儿前段时间忙吗？到时候请客来的人多，少不了啊要找你们这些老姐妹帮帮忙，还得找你们借点锅碗瓢盆、桌子凳子啥的。那有啥，能帮上秀才公的忙，那可是幸运的事儿。可不嘛，我做菜好吃，你们到时候啊就看我的吧。我不会做饭，我给你们洗碗刷锅吧。沈翠花十分感动，想着到时候给帮忙的几个老姐妹一人留道肉菜，再送点糖点心啥的。要请客吃饭，买菜买肉是大头。一大早继母就揣了10两银子出门，她这请帖已经送出去了，只请了村里1/2的人家，剩下1/2以前没少说他们家的风凉话。她可不是那种以德报怨的老好人。假设这1/2人家每家来4个人，那也起码来160个人。钟宁娘家那边也请了，除了他爹娘一家，那些近亲也少不了要邀请过来，还有教导过继晨的先生们，一些关系比较好的同窗。这么一想，起码要备30桌酒席，按一桌4荤6素，1汤1大盆主食来备，一桌没有200文打不住。继母刚到门口，就遇到推着一车菜的钟志成。沈姨呀，志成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娘让我送点菜过来给您，也省得你花那么多钱买菜了。这么多，都是你家种的？继母拿过一把青菜，比他家后院的可好太多了，虫眼子都没几个。这一筐是我家种的，其他都是亲戚送来的。他们知道姐夫考上秀才，就想来巴结巴结，那不是没机会吗？现在有了，一个个巴不得把地里薅秃了。我娘说姐夫考上是姐夫有本事，和咱们没关系，咱们也不能扯着他的名头去干点啥，让他们把菜收回去。他们说什么也不肯拿走，不要白不要，我就全运过来了。钟志成呲个大牙乐，这傻孩子幸好不是自己家的，这哪能啥事都往外说呢？菜咱们收了，但钱呢，不能不给。拿人手软，吃人嘴短，谁知道哪天那些人会不会翻旧账，说我以前家里条件那么苦，还给你们送了菜，我现在就是想求你帮个小忙，你也好意思拒绝，那咋办？钟宁对原主娘家亲戚印象不深，大抵也是看人日子好了就凑过来，日子不好就不远不近那么处着。你看这些菜能卖多少钱？嗨，
姐，你要给的话，就按1文1斤给吧。这也不好算，贵的像葱、蒜、嫩姜、黄瓜、芹菜这些，都得几文甚至几十文1斤。便宜的像菠菜、白菜、生菜这些，1文可以买3、5斤。成，我给你钱，你能分好吗？那肯定，还得是咱娘有先见之明，当时都是过了秤计了数的。最后这些菜花了200多文，只有钟宁爹娘给的那筐没算钱。他倒是想给钱，但钟志成把铜板丢地上就溜了。儿媳妇儿啊，我去镇上买肉买鱼，这些你有空就帮忙打理一下。钟宁点头，这些都是小事情。怎么不喊我？季晨蹲在钟宁身边，拿起一把嫩生生的芹菜就开始摘根。你不是在带孩子念书吗？还不到2岁就带人家念3字经，鸡娃你是有一套的。只是让他们熟悉一下文字，也养养性子，省得他们天天就想着出去玩。钟宁用眼神示意了下正在给骡子喂菜的2个聪明孩子。这不正在玩呢吗？我们2个都在，不会有问题。原来虎父是怕孩子瞎跑，出去玩有危险。场面一度安静。前天晚上，季晨开口说起在县城的事情。还有这种事儿？那我马脚不是漏了吗？早晚的事，咱们做的也不是很高明。哦，那个徐不言长得帅不帅？好不好看啊？季晨手里的菠菜都捏出汁水来。好看如何？不好看又如何？他本来想说没有我好看，但这话说出来太过奇怪，好像他在争风吃醋闹别扭一样。不怎么样啊，我就是好奇嘛，毕竟他也算是我现在的财神爷，我想了解一下，不是很正常吗？他是个很轻浮的人，在烟花柳巷之地表现得也很自然，你最好别和他相处太近。这话说出口，季晨在心里唾弃自己。这和往别人身上泼脏水有什么区别？我不是说他经常出入那里，只是他是个商人，去过太多场合，见识过太多人，你与他打交道容易吃亏。这个我懂，不了解就不了解吧。实际上我也考虑过了，回头等你去府城念书，我就写个新的画本，卖给府城大的书铺，肯定更有的赚。钟宁这话季晨没有回。对了，你们这些人不可以去青楼吗？为什么说的那么严重？你愿意看我去那里？季晨静静看着他。钟宁不解，杏眼眨了又眨，随即一口水洒季晨脸上。想什么呢你？还逛青楼？你想死是不是？你要是敢去，我就休了你，信不信？原本就在河边盥洗的妇人们见到钟宁又是往季晨脸上泼水，又是捏他的脸颊扯来扯去，都生出几分不满来。钟宁，你这是干嘛呀？小陈的脸都要被你捏肿了。我还以为小陈如今考上秀才，你会对他好一点呢，没想到你还是这么野蛮粗鄙。你这样对得起小陈吗？哪有女人打男人的道理呀？还是当众打，你这样简直一点不讲理。季晨就是把你给休了都可以。像季晨这样好的男人打着灯笼都难找，又是陪你洗菜，又是帮你一起带孩子，人品好，长得也好，你不珍惜有的是人珍惜。小陈啊，姐姐真是替你伤心。像你这样的，该是找个最温柔最善良不过的女人照顾你，年纪比你大些也没关系，重要的是会体贴人，绝对不会让你有一点不顺心的地方。小陈，你说是不是？你是不是忘记补一句，嫁过人也没关系，生过孩子也没关系？你当我傻，不知道你打的什么主意呢？钟宁也是没想到，这人都吃了李正的红牌警告了，还敢勾搭人，还是想搏一搏单车变摩托，当上秀才娘子，就算被赶出村也是赚到。不得不说，钟宁真像了，甚至有这种想法的不止王玉荣一个。既有那些自认为有几分姿色的小媳妇儿，也有那些还未嫁人干活麻利的黄花大闺女。她们不够钟宁漂亮，但是她们觉得自己脾气好，能干活，能生养，那就是比钟宁强。凭什么钟宁能当秀才夫人，她们不行？感受到四面八方来的眼刀子，钟宁也不骂了，她皮笑肉不笑地看着季晨。相公，你说呢？我是不是对你太过分了？是不是配不上你？是不是早点自请下堂最好啊？不，夫人对我很好，与我也很般配，我永远不会休了你，也不会允许你离开我。最后几个字他咬得很重，不知为何钟宁背后凉飕飕的。季晨这话一出，周围瞬间安静了。大白天的，你怎么跟个男鬼似的？错觉，一定是错觉。
不是，凭什么钟宁运气这么好？你还没回答我刚才的问题呢。你们，不是秀才们，真不能去青楼吗？可以，不过不能侠妓。我朝有禁娼令，即官员禁止使用官妓，禁止嫖娼，否则要受严厉惩处。哦，难怪有那么多卖艺不卖身的。陈万让人带他们去的青楼，那里必定有所安排，例如让那些卖身的女子留下这些读书人的贴身饰物，或是让他们留下一首诗、一篇文章赠予他们，即可以证明身份的东西。这样他们便落了把柄在陈万手里。哇，好阴毒的手段！不过到时候他们都当官了，直接捏死这些人不行吗？先不说他们能不能爬到可以一手遮天的位置，便是到了，也不是他们想杀人就能杀人的。光脚的不怕穿鞋的，能少一事还是少一事的好。只要陈家做的不过分，他们捏着鼻子也就过去了。钟宁咂咂嘴，心想这官场果然没那么好混，他还是好好挣他的小钱钱，顺便投资一下未来的大佬吧。隔日一早，继母便在厨房里忙活开了。钟宁负责在家收礼钱，记到纸上，以后都是要还礼的。让他没想到的是，这次给的最少的都是5文钱，网上10文、20文的都有。对于村里人来说，也是笔不小的数字了。不过要说把酒席钱挣回来，那是不太可能了。正想着，一个大银元宝落了下来。嫂子，味儿够不？我贸然过来不会给你们添麻烦吧？哦，忘了自我介绍，我叫徐不言。就是你呀！下意识伸出手想和人握一下，意识到时代不一样了，他转而把银锭子拿起来揣兜里。来就来了，带什么钱啊？还给这么多？这么大一锭，得有10两了吧？这是真回本啊！继兄好福气啊！啥？本来听季晨的形容，以为是个花枝招展的骚包，今天这么一看倒也还好，眉眼没有季晨那么精致，但是浓眉大眼倒也尽显男儿本色。妥妥一个阳光开朗大男孩。徐不言，这一想还真让他想起来了，他脸上露出些微尴尬的表情。就在这时，又一锭银子递了过来。嫂子好，我是林少。哇，这不是差点犯错的林同学吗？钟宁又打量起这位只知道读书不谙世事的可怜孩子，脸怎么好像有点红呢？是因为前2天的事儿不好意思的吗？相貌比季晨和许不言还要差一点，不过眼睛看起来特别澄澈，规规矩矩的打扮，一看就是个读书人。这种类型真是看着就特别好欺负，以后娶了媳妇儿，洞房花烛夜估计都要狠狠手足无措一番。什么4爱最佳人选林胜脸颊发烫，一来是感觉到钟宁的打量，二来是头一次见到这样又漂亮又活泼的女子，多少有些不好意思。你也这么客气呢？钟宁又立马把银锭子揣走。你们俩是约好了一起来的吗？我是特意打听的。哎呀，我以为已经与季兄是好朋友了呢，没想到他这么冷漠，请客吃饭也不喊我一声，那我只能不请自来了。我是听林兄说起，和他一起来的，突然登门，还望嫂子见谅。见谅，有你们是继我夫君的福气。等一下，我带你们去坐席那儿。我带他们去吧。不知道是不是错觉，他总感觉周围好像冷了点。哇，你怎么来了？不是在招待你的师傅们吗？他们已经入座交流起来了，我在不在也没关系，你们跟我来吧。季晨终于给了旁边2个人正眼，林胜不明所以，徐不言玩味坏笑。哎呀，这厨房的醋是不是洒了？怎么这么酸呢？徐不言话还没说完，就被季晨带到临时垒起的土灶台前。要是没事，帮我多烧点水招待客人。你说我吗？我来吧。林胜倒是老实，看锅里没什么水了，拎起木桶要往里倒，手一个没拿稳，水直接洒徐不言脚上。对不起，我没想到它这么重。行了，我干还不行吗？你别管我，我负责烧水，你负责给客人们倒水，行了吧？我真没想到季晨夫人长得这么好。对呀，我就听说她脾气不好，在家里作威作福，没少给季晨和他娘找事儿。我一直以为是一个凶巴巴的丑女呢。要是我夫人长这样，她随便骂我打我，我绝对不还手。她说东，我绝不往西啊。几位师兄师弟，没事的话
能帮我去砍点柴吗？做饭、做菜、烧水都要用，有些不够了。好，我们这就去。眼看几人飞也似的逃了，季晨烦躁地捏了捏眉心。他在村里太久了，习惯了村人对钟宁的态度，居然忘了钟宁这副模样，便是在镇上、县城也是少见的出众。季晨又看了钟宁一眼，收到钱的时候，他就抬起头露出笑颜，明眸皓齿，熠熠生辉，看得季晨眼睛有些不舒服。我来记录吧。你是不是怕我偷你钱啊？我是那种人吗？好吧，我确实想把你20两拿走，那我不就是想想吗？谁乐意把大钱从兜里掏出去啊？给你。钟宁气鼓鼓的要把银子还给季晨，季晨握住他的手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钱你拿着，这些也是你的，我只是什么啊？只是他还没想好理由。弟妹，我来晚了，你们这是？张成带着夫人孩子走了进来，看看人家小夫妻多恩爱啊，没什么，张兄你来了就好。好友考中暗熟，我可不得过来庆贺。对了，你看我带谁来了？你肯定想不到。谁啊？方师兄，好久不见了。我操，该不会是那个衣冠禽兽吧？方成远对着季晨拱了拱手，目光却不自觉地落到他对面女子身上。这就是季晨夫人，早知道长得这样好，他就不会让方展元那个蠢货来勾搭他了，他自己上不是更好吗？季晨也感觉到了方成远的视线，微微拧眉，将钟宁挡在身后。钟宁偷偷伸出中指，闭嘴。看你妈呢！再看，把你眼睛抠掉。听说季晨师弟口中秀才，师兄我真是替你高兴，你这10年也算没有白费。真的，我原以为你会放弃，果然功夫不负有心人。是啊，用10年换来一个暗手，怎么看也不算亏的。或许我还得感谢那些意外和挫折，没有他们，哪有今日名扬府城的我呢？啊，对了，师兄这次乡试如何？可有斩获？季晨这话一出，方成远脸上的笑容淡了很多。在高手云集的全省，想取中前50名，难于登天。我到底还是才疏学浅了一些。没想到师兄竟然落榜了，我还以为以师兄的才识，想取中轻而易举呢。师兄当年在书院也是名列前茅的才子，怎么入了府学之后，反而落后了不成？那我可得再好好思量思量，或许不是越有名的学院越值得去。没看我这般优秀的师兄都落榜了吗？也不是季晨你想的那样，这次府学还是有2个人取中了的。程远在青林学院时确实成绩优异，但人外有人，山外有山，在府学他就没有那般优秀了。当然也不是说他不优秀，只是相对而言差了一些。要是季晨你过去，也许情况又会不一样了，毕竟你是暗手。程远，我不是说你不好的意思啊。1个2个会不会说话？什么落榜，什么没那么优秀？方成远气得血气上涌，眼前一阵黑一阵白。季晨满意的勾了勾嘴角。哎呀，终于吃上饭了，可给我累坏了。小宁今天高不高兴啊？大家伙儿可都喊你秀才夫人呢。钟宁故作娇羞的低头，李正夫人乐得哈哈笑。继母在旁边差点没吃下饭，别以为她没看着呢，这丫头这会儿眼睛都落在红烧肉上呢。你这丫头别只顾着吃了，饿死鬼啊你！要不是她自家姑娘都嫁出去了，她哪里会带这个侄女来？没错，这也不是她什么远房侄女，就是亲侄女。不过从小被送到别人家里养，到了12、13岁时候又被要了回来，毕竟到年纪了，可以嫁人收钱了。只是没想到这都6年了还没嫁出去，粮食倒是给她吃了不少。我告诉你啊，咱也别盯着季晨了，他旁边那几个年轻人呢不错，我刚才都瞧见了，他们给的礼钱都是大银坨子呢。你去给他们倒倒水，最好崴下脚扑他们哪个人身上，到时候啊咱就有理由找他了。你要是想以后都能吃香的喝辣的，就听我的，吃一顿肉哪有每顿都能吃着的好。他姑说的也对。所以说陈弟会来府城念书吗？要是来的话跟我打个招呼，我一定会好好招待你的。还没决定好，府城虽好，然不是所有人去了都能大有进意，还是要选择适合自己的。方成远嘴角抽了抽，突然注意到正向他们这边靠近的毛四妹，
毛四妹看起来傻里傻气，其实不笨，这会儿也知道一个桌一个桌的倒茶，不过她的目光总是下意识往主桌这边飘。喂，你一会儿往旁边躲一下。林胜不明所以，徐不言心里叹气，他一会儿拖着他吧，药来了。这发生什么事了？我的天哪！咋了？让我看看。哎呦，我的妈耶！毛大玲都看到地上的一幕时，随即露出几分嫌弃。她这个侄女什么审美，偏偏挑了长相最普通、年纪最大、看起来个子也不太高的那个。怎么了？让我看看，咋了这是？放开我！你个丑女，快从我身上滚开！方成远现在想跳河的心都有了，他怎么也没想到机关算尽，原来被盯上的人竟是他自己。他承认他气质比其他人好，长相也好，才情也好，也更有钱，但他不想招惹一个丑八怪村姑啊。他倒抽了一口冷气，他那里好像有点疼啊。你说什么呢你啊？明明是你抱着我家侄女儿不放，你这样是毁她清白，知道吧？她一个大姑娘容易吗？你这样搂搂抱抱着她，她以后还怎么嫁人呢？我告诉你啊，你必须得对她负责。你放屁！我就没有抱她。何止没有抱，方成远一直在用手推身上的女人，奈何推不开呀。好没用啊！一个大男人连一个女子都推不开，真够虚的。就他这体格呀，考试能坚持到最后都够不容易的了，难怪考不中。季晨，你平时可得多多锻炼啊，不能连他都不如。在季晨后面的林、徐二人不约而同朝他投去微妙的目光。你哪里看出来我不如他？要他证明不成，他倒是敢证明，他敢接受吗？我不管，大家伙可都看着呢。你一个读书人，你可不能不负责任。我告诉你，我侄女啊可是黄花大闺女，长得又漂亮，做家事干农活也是一把好手。要不是你今天对她动手动脚的，我说什么都不会把她嫁给你这种好色之徒。这样吧，聘礼我也不找你多要，银子给50两就行了。体面的衣服啊，女方家这边爹娘、兄弟姐妹、姑姑姑父、叔叔婶婶这些人呢，起码要各准备1件，茶叶糖果也不能少，村里人都得散一点。还有啊，金银首饰起码能有1套，总不能让我家侄女落魄的嫁了。毛大林一口气列出一大堆，可把其他村民听傻了。不是，这是嫁姑娘吗？这确定不是抢劫。你个老泼妇，白日做梦，想强买也得看我同不同意。我不可能娶这个丑女的，她故意算计我，还要我对她负责，想都别想。你骂谁老婆？毛大林气得往方成远身上扑，用手挠他的脸。来人呀！季晨，你就眼睁睁看着我挨打，我可是客人。你说你们是不是一起设计好的，就为了污蔑我的清白，强迫我娶一个丑八怪？你们心肝都黑完了，你们这样要遭报应的。你若有怀疑就去报官，你如此往我身上泼脏水，还指望我帮你，我品德还没那么高尚。报官？对，我要报官，把你们这对不要脸的姑侄都抓起来。毛大玲脸上有过瞬间的惊慌，随即眼珠子一转。行啊，去就去，我老太婆就是拼了这张老脸不要，也要把你轻薄我家侄女的丑事我告诉全天下人，我看你还有没有脸继续读书考试。不得不说，他这算是抓住了方成远的死穴。他一个读书人哪里禁得住这种非议？天下有几个人相信无稽之谈，多的是认定此事不可能是空穴来风。要是早知道会有今天这一遭，他说什么都不来这破地方了。娶她是不可能的，我已经有了妻子，我爹娘也不会允许她进门的，更何况我平日里都在外面读书，她便是要硬嫁给我，一个人留在家里也只能独守空房。那不成，就是妾你也要把我家四妹给收。那我不嫁给你了，但是你得补偿我。
行，只要不让我娶你，让我做什么都成。那你就给我100两。不行，这太多了。那我就嫁给你。你爹娘妻子要是敢欺负我，我就偷偷的放火烧了你的家。不得不说，方成远真是被毛四妹吓到了。主要这个村姑说话直愣愣的，没有一点点开玩笑的意思。这是真的牛批，不被楷模呀！不就是100两吗？我给。方成远也不想继续这么丢人下去，他摸出钱袋子，里面也就只有40几两。他又将目光转向季晨，季晨还没说话，钟宁挤出个难看的笑脸。不是我们不想借，只是家里办酒席花了不少钱，还有不少食材钱没结呢。就怪了，借给你，你要是溜了不还怎么办？就算你还，我还得防备着后脚会不会被你暗算。要是你找人抢劫怎么办？你又不是干不出来。是啊，程远，小陈家过得也不好，我身上还有点钱，我先借给你。他拿出10几两银子，这也远远不够。好在在场还有不少青林学院的师生，他们也不忍看这位优秀学生学长这样被人欺辱，纷纷慷慨解囊。这100两倒也真凑出来了。方成远把钱递给毛四妹，脸黑得像锅底。可以了吧？还不给我起来？哦。毛四妹拿着钱起身，毛大玲还想把钱抢过去。这么多钱，你一个小姑娘保存，要是丢了怎么办？我帮你拿着。不用了，姑。毛四妹人高马大，手一举，毛大玲就够不着了。我拿回去给我爹娘。说罢，她直接跑了。毛大玲气得跺脚，也追了过去，只剩下夹着双腿语带痛苦的方成远。谁来拉我一把？不会真废了吧？那可真是太好了。钟宁一脸看好戏的盯着方成远不放，季晨伸手捂住他的眼睛。非礼勿视。不是，我也没非礼他呀。张成扶起方成远，后者连饭都不吃了，恶狠狠地瞪了季晨一眼。陈弟啊，我有事先回去了，咱们后会有期。好。怎么了？李正问我田地免赋税的事情。免税？有这回事？我朝规定，秀才享有20亩地的免税之权。咱家只有10亩地，还租出去6亩。李正想把田挂在你名下，免税吗？差不多吧，不过不是他家里的地，是村里那些没有壮劳力的家庭。如今朝廷所收田亩税为11.2税，即家中若有10亩地，便交其中1亩地的收成上去，就是1/10呗，好像还好吧。他以前看过，在古代苛捐杂税最高能到50%呢。确实不算高，在战乱时期，赋税会提升2、3倍甚至更多，但对于贫穷家庭而言，能免去这些税，日子也能好过很多。那你在纠结什么？我只是在想，秀才可以免税20亩地，举人可以免税50亩地，到了官员就是层层往上加。若是每个人都用这种方法，将他人的地挂在自己名下，或者依次用卑劣手段吞并穷苦百姓的土地，那我朝每年要少收多少税银？国库空虚之时，加重的税负落不到达官贵人身上，只会继续加在普通百姓头上。钟宁洗碗的手顿住，抬起头怔怔地看着季晨。怎么了？哦，我就是没想到你会对我说这么意义深远的话。我反思，我以前只顾着看小说里的恋爱情节，没想到男二本人居然这么正气凛然，深明大义。不是，他在书里好像也没有这么正能量。难道是际遇改变了，他的心态性格因此没有发生那么大变化？你觉得我应该怎么做？问我？我怎么可能懂呢？你懂。要是按小说里，季晨就答应了。毕竟那会儿他因为考试作弊被全村人唾弃嘲笑，唯有李正仍相信他的人品，为他主持了很多次公道，给予他很多支持。李正实在是个好人，他现在这样提议也是他善良的表现。不过季晨说的也没错，赋税说小了是个人的事情，说大了是一朝的事情。钟宁仔细一琢磨，倒是真有了个想法。季晨，你有没有搬离村子的念头啊？我本来也想跟你说的，我想在镇上买房，上次画本卖的挺好，我能拿到200多两呢。我也问了衙人，他说200两可以买一套小点的房子，不过只有2间厢房，好像不太够住。季晨想说够住，2个孩子还小，和娘一起住一间就够了。他们2个一间，
不是还有酒席收的礼钱吗？娘那里应该也有一些。既然要买，就买大一些的。离我去参加乡试起码还有3年，3年后我也不一定能考中。既然还要住那么久，肯定要选个好点的房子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他在现代是不想买大平层吗？他是钱不够啊。现在有继承支持，起码能买个3居室吧。然后呢？你的主意是什么？我想着咱们既然都搬到镇上去了，那这些地也就没法种了，10亩地都可以租出去，咱们只要其中6亩的租金，剩下的交给李正，让他用于帮助村里那些生活艰难的人，这样既不会让李正和那些穷苦的村人失望，你自己也能安心一些。你怎么知道我不安心？你要是安心，还用得着情绪不好，还用得着问我问题？钟宁抬起脑袋，一副我什么都清楚的得意模样。季晨想伸手捏捏他的脸，不过考虑到自己手上还有油污，他只能轻扬嘴角。反正你这段时间不用去学院，你陪我去看看房子吧。好。什么？要在镇上买房？听到季晨的话，继母手上的布料掉地上，她正准备给2个孩子一人做套衣服。娘不愿意？那哪能啊？村里还没有人在镇上买房呢，他家要是买了，那就是全村最风光的，当然现在也是最风光的。钱呢？哪儿来的钱？宁儿可以出200两，加上昨天收的礼金约莫50两，家里还有些钱吧，凑一凑应该就够了。这么多？他去抢了他？不是，都是他自己挣的。有些事没告诉你，其实从很早以前他就开始写画本了，他的画本如今卖得不错，就是在我抄书的那家书铺，现在他的钱都是写画本挣的。儿啊，你在开玩笑吧？让他相信那个儿媳妇能写什么画本，还能挣那么多钱，还不如让他相信天上会下银子。儿啊，你说实话，是不是你写的画本？你不想让别人知道，所以算在那丫头头上了？不是，娘不要乱说，那是他熬了一夜又一夜写出来的成果，和我有什么关系？你这样要是让他知道，他该不高兴了。我就是猜测嘛，没想到他这么有本事。做螺丝、螃蟹是他给的方子，他还会打猎，这早点露一手，咱们的日子早就好过起来了。季晨缄默，他要是早些出现，说不定就不会嫁给他了。应该说以他这种趋利避害的个性，是一定不会嫁给他。钱我这有，之前买吃的攒了些。继母从床底下掏出个木盒子，打开里面是一吊吊钱，还有几个小的碎银。除了你去考试那几天，还有这几天家里面忙没出去卖吃的以外，其他时候啊，我几乎每天都去。好的时候一天能卖800文，不好的时候啊，店里说不用那么多，就只能卖300-400文。不过我也在街上便宜点叫卖完了，扣掉收螺丝、螃蟹的钱、调料，还有家里用的，这段时间呢，也是余了20两。钱比季晨想象的要少些，不过想到最近家里天天有肉，吃的也是细粮、白面，他也能理解。看着烛火下娘亲苍老不少的脸，便是笑着，眼角嘴角也都是皱纹，他心里发酸。娘，我有件事情想和您商量。什么？我和宁儿商量过了，希望你以后不要出去卖东西了，在家里带孩子就好。啊？继母很明显露出惊慌、沮丧的神情。我朝不允许经商者子女参加科考，娘你如今这样小打小闹的卖，本也无妨，只是若真被有心人抓住，怕是不好解释。商人便是以买卖货物为职业之人，可商人从来不是单指那些做大买卖的，便是街上那些小商贾、贩夫也一样会被视为商人，受人歧视。若是以前不被人注意的时候还好，现在他成了秀才，还是头名，多的是偷偷窥视他的人。季晨不得不谨慎。原来是这样啊，儿子，你早说呀，那我早就不干了。那我之前卖的会不会有影响啊？一来不会有人想惹事上身，二来便是有人问了你不承认，且没有被当场抓获，那都不算什么。那他写画本没事吧？没事，写画本的一般都是文人和说书人，与商人并不沾边。啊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那咱这一大家子以后可不得靠他一个人吃饭呐，那他可就真要当家了。光是想到钟宁那副得意的嘴脸，继母就胸闷起来。那丫头惯会气他的。你便是让他当，他也不见得乐意。
不过以后娘和我确实要把他捧起来了。季晨说这话时，脸上还带着笑，继母看得更凶闷了。有个冤家一样的儿媳妇不可怕，可怕的是儿子也和他是一边的。作孽啊！季晨捧着那一盒钱到钟宁那，看到这么多铜板直皱眉。不过钟宁也没指望继母那里能有很多钱。这个还给娘吧，家里还要家用。你要是还给娘，她会难受的。买房子这样大的事情，娘也想出份力，便是用不上，你也拿着吧。季晨心里想的是，这样家里的钱就全在钟宁这里了，以后他抄书的钱，朝廷发的米粮、津贴、银子也一起给他，这样才叫一家人。也成吧。钟宁也不纠结，把钱收下了。还好你那些师傅同窗来的多，他们给的礼钱不少，加上许不言他们几个一人给了10两银子，这酒席摆的是真值啊。你们是来做什么的？我们是听洋人介绍过来看房子的。那快进来坐。钟宁和季晨走了进去，院子里生了些杂草，肉眼可见的有张石桌，一棵高大的杨树，还有一口井。这家里呀，就老申和老头子2个人了。老头子身体不好，起不来。我和他俩呀，平时也没个赚钱的营生，日子过得紧巴巴的。我就想着把这屋子给卖了，拿着钱回乡下去住。那边呢，就算是买粮啊、买菜也便宜一些。钟宁正要说是啊，手被季晨握住。不过这房子应该值不了200两。木质结构为主的房子，房框整体都显出破败裂痕来，屋顶的瓦片也是此起彼伏，翻修只怕要花不少钱，更何况院子也比想象的要小。是这样的，不过衙人让我们要这么多。这么黑，不愧是干中介的，估计想多卖点钱，多抽成。我知道他们想多挣佣金呢，买的哪里有卖的精啊。季晨没有言语，那老妪望了望屋内，露出几分犹豫与不好意思来。这位公子和令夫人，我知道你们想用便宜点的价格把屋子买走，我也愿意早点把屋子卖了，毕竟在这多待1天就要多花1天的钱，这样咱们就不能走那家的牙行，那边卖的贵，抽成也高。我这边有个司衙，你放心吧，便是司衙也是在官府那边登记在册的，到时候你们去他那边买，我呀愿意150两就把这屋子给卖了。您确定吗？那是当然。好啊，多谢公子相信老身。为什么不信呢？我一个秀才，还是这次院试暗手，县令大人对我关照有加，想必也不会有人敢诓骗我。夫人，拿钱吧。是什么？怎么了？不是要卖房吗？咱们现在就去司衙那儿吧。老身突然想起来，我家老头子住的那间屋，因他常年卧病，污秽不堪，地上都是总之会叫秀才公和令夫人污了眼睛。没事儿，我们都是从村里面来的，不介意这些。是吗？那您能否给老身2天时间，我把房子打扫，到时候再卖给您也不迟。钟宁看了季晨一眼，后者端的是神情平静，眉目疏朗。自然可以。那夫人，我们先走吧。好。怎么办？这房子怕是卖不成了。什么卖不成啊？不还有2天时间吗？都怪你，也不打听清楚了。本来靠着这房子，咱起码还能再骗几百两，现在得做一锤子买卖了，快点把这屋子卖出去了。原来2人与司衙那边合作，专门靠这种方法来骗那些买屋子人的钱。买屋的人交了钱拿不到房子，往上面找，可管理本地的差役问一下2个老人，又问一下司衙那边，2边都不承认。司衙还会找人把买屋的狠狠打一顿，威胁再找事就对他和他家人不客气，打完1巴掌又退个100两银子让他滚蛋。如此，这些人也只能忍气吞声。
这两方则是从中直接挣了50两，外加买屋者给的佣金。刚才那个老太婆有问题。季晨点头。此事我会立刻写信禀明县令大人。想来县衙里也是有人在蒙蔽视听。县令大人会管吗？会的。一来这种小打小闹的牟利手段，县令不屑于参与；二来，既然有人上报了此事，他也不会样子都不肯做一下。也是。钟宁想了下，觉得带季晨来真是带对了。我的话顶多就是不买他们的屋子，可没能力帮那些被坑的人伸张正义，还是有你在好啊。后面二人又去看了几套房子，其中2套钟宁比较满意。一套坐落在镇中间，面积是小了些，但交通便利，房子也比较新，而且附近就有书院。另一套坐落在镇子西边，因为经济算是镇上最差的地方，院落比较大，环境也清幽。感觉这套的东厢房可以拆成2间，中间砌堵墙或者扯个帘子就行，大厅那边也可以隔出个厨房来。真住的话，比其他几套宽敞太多了。你不嫌那里冷清吗？镇西那边白天年轻人少，大多去镇子其他地方做工了，只晚上回来休息。平时老年人、妇人和孩子多一些。你觉得我是那么喜欢热闹的人啊？难道不是吗？是谁早上在村里看热闹，半天都没赶车？那热闹就在眼前，不看多亏啊。好吧，我是觉得在这里住，一来宽敞，二来地方比较偏，村里没人能找得到咱们。我不想和村里人扯上太多关系，特别是不想让老季家那些烦人精找到。你介意不？其实你不说，我也会建议买西侧的那处房子。我已经决定要去县学读书，到时1个月都不一定能回来一趟。你和娘2人在家，我自然会担心有人来骚扰。你们住的地方清幽些，我也能放心。那就好。钟宁傻乐，突然回过神。你说什么？你要去县学？为什么啊？府学太远，可能半年都回不来一次。那就不回来呗。不是，你个大男人这么恋家好吗？你是不是担心娘和孩子？你放心吧，还有我呢，我能照顾好他们的。我也担心你。担心我什么？他左思右想，突然脸颊一红。季晨注意到他的表情，心跳也乱了些。你是不是担心我跟人跑了呀？不是。季晨瞬间否认，他到底在期待什么？那你担心啥呀？我们是夫妻，我担心你不是应该的吗？我想能经常回来见见娘和孩子，我也想能经常看到你。季晨2句话叫钟宁瞬间沉默，钟宁不自在的都不知道把眼睛往哪里放了。这对吗？这不对吧？你说的也对，但是咱们也得对你的未来负责呀。感觉到钟宁的逃避，季晨眸子暗了几分。放心，我既然这么选，也是深思熟虑过的。在县学里的每一天，我都会利用好每时每刻去学习，不会让你的期待落空的。话说到这里，2个人之间彻底没了声。许久，钟宁轻轻踢了季晨一脚。什么叫我的期待啊？你就是对你自己负责。你读这么多年书，又不是为我读的。吃吧。可恶啊！居然来诱惑我。白天的事情是我不对，你说的没有错，书是为我自己念的，我所求的也是自己的未来，不该把这些强加在你的身上。你知道就好。其实我那时候有些生气，我觉得你说的那些是不想让我留在家里。但是我后来想想，怎么会呢？你没有理由想让我离你远一点，你可是我的夫人，你只是想让我在府学获得更好的学习机会，以后有更大的机会能考中。啊？对，我不是那种人，不过你能理解，这是再好不过了。我当然明白，实际上这件事我也深思熟虑过。我看过这些年府学的考试情况，乡试每3年一次。15年前府学还能有近10人考中举人，可这些年人数越来越少，到今年仅有3人。只怕要么是府学的师长们能力不济，跟不上现在的应试要求，要么是府学本身学习风气出了问题。无论哪种，对我来说都不利。更何况府城那边生活成本远高于县学，我不想多花那些钱。钱倒不是什么问题，不还有我呢吗？可真要像你说的，人出了问题可就不好了。而且那个方成远不是还在府学吗？他在那待了好几年，
你去那儿，他说不定会带头排挤针对你。方师兄不是那种人。怎么就不是这种人？我跟你说啊，你别太单纯了。你那个师兄看着就不是个好人，那天一直在骂人家丑女，也不看他自己长什么样，还想跟你泼脏水，说你暗算他。这种人啊，就是个道貌岸然的伪君子。我跟你说，你以后可得离他远一点。钟宁说罢，就开始飞快地扒拉起饭菜。小伙子手艺不错嘛，比你娘做的好吃。我知道了。纵然钟宁一门心思放在干饭上，还是感觉到了他那有如实质般温柔似水的目光。怎么了？我只是没想到夫人这么关心我，我还以为夫人已经不喜欢我了。从那次夫人醒来以后，总感觉你对我有些疏远。钟宁瞪大眼睛，菜没嚼就咽了下去，整个人止不住咳嗽起来。季晨连忙去给他倒水，猛灌了一碗白水。钟宁这下真不敢看季晨了。不会吧，不会吧，我的演技这么差的吗？都被看出来了。吃饱了吗？季晨却好像没看出来钟宁的不自在。他看了眼他手里几乎空了的碗。要不要再给你盛一些？不用，已经饱了。我去洗洗，你早点睡吧。不是疏远，只是当时那么多流言蜚语，我不好意思面对你。当然，我是清白的，不管你信不信，我反正没有问题。我相信你。因为是你，季晨想，有些事他不能继续等着顺其自然，不然以这丫头的性子，便是过了10年20年都不一定能理解她的心思。既然她原地不动，那他就主动走过去吧。山不救我，我便来救山。小陈呐，天不挂就不挂吧，你和叔直接说，叔也会明白的。你如今还要继续求学，家里上有老下有小，哪能把田地租金让给别人？我回头去跟那些人解释一下，相信他们会理解的。家计方面，您不必太过担心。我们既然敢把田地租金拿出一部分让您安排，便是说明家里暂时不缺这些钱。我这次来呢，还有件事想和您说。不日，我们一家就要搬到镇上去住了，房子已经找好了，到时候村里的房子可能还需您多帮忙照看，毕竟是我父亲倾尽心血建造，便是不住，我也不想看着他就这么败落了。什么？搬到镇上？我和小陈说话，你插什么嘴？我那不是惊讶吗？小陈啊，你们哪来这么多钱啊？又是把田租捐出去一部分，又是去镇上买房？不是买的，是租的。当初县令他们给的钱还有剩余，朝廷也发了津贴银子，房子地方不算好，1个月也就1两银子租金。那你们家这家底也不够一直在外面住的呀？你闭嘴！确实如此，不过我选择了去县学念书，县学那边不仅没收修金和其他杂费，还额外奖励了我一些银子。这样啊，果然会读书的人就是不一样呢。可是你娘、你媳妇儿他们去镇上干嘛呢？你又不在镇上念书，去那儿还不能种地，吃菜都得靠买，而且还没有我们这些乡里乡亲陪着说话，多不自在啊！你在这儿说什么玩意儿？还不去做饭？小陈呐，你这中午就别回去吃了。不了叔，家里已经做好了。哦，对了，除了田租以外，我家里还有些书，像是300签这种幼童启蒙的书，还有我自己做了批注的四书五经及其他一些考试会用上的书。亲叔不是还在念书吗？把我那些书拿过去看看吧，也许对他有用呢。这怎么行啊？书这种东西多宝贵呀，更何况还是你用过的。他就是个3天打鱼2天晒网的混小子，你以为他想念书啊？他就是不想下地干活罢了。你也别把书给他了，那是浪费。李正夫人急得切菜动静都放大了许多。那些书我早已记在脑海，且四书五经我这些年抄了不止1遍，送出去1套，我那儿也还有。书尽管收下吧，便是亲书用不上，能给村里在念书的孩子也不错。你说你要干啥？小陈说的都是对村里有好处的事儿，你在这摆脸色给谁看？我摆脸色怎么了？他这刚考上就拖家带口的要走，咱们能沾上他什么光？亲叔念了那么多年的书，到现在童生都还没考上，他也没说帮亲叔多指导指导，就留点书，指着谁感激他呢？我还听说像他们这种去县学是可以带伴读的，他怎么不把我们亲叔带过去？那样亲叔学业肯定会精进很多，别说童生了，就是秀才也能考的。
亏得你这么多年那么照顾他们娘俩，他这个没良心的根本就不知道感恩。你闭嘴！我问你，咱们给他们什么了？是给银子了，还是给米粮了？给过些粮食，他们是不是都还回来了？除此之外，我替他们主持公道，那是因为我是李正，我替全村人都要主持公道。还有借牛，让他们住在村里荒废的房子，那是无论村里哪一家人有困难，我都会给予的帮助。这些甚至比不上小陈给的一本书。你知不知道，就他那一本做了批注的书，在外边都能卖好几两银子。他可是暗手啊，多少读书人追捧的暗手啊。亲叔要是自己努力考上童生，我就是拼了我这个老脸，也会让小陈多多教他。可他这样，我好意思说吗？李正夫人闻言也没了声。刚摘了一草帽桑葚的陈亲书慢慢垂下了头。什么？姐，你们要搬去镇上？伴随着钟志成的惊呼声，钟宁刚刚瞄准的大肥鸟直接飞了。钟宁气得踹了他一脚。你动静还能再大点吗？我那不是伤心吗？姐，你去镇上，我以后就不能随便去找你练剑了。该教的我都教你了，你自己不争气怪谁？现在动作给我放轻一点。看到那只野兔了没？你就一边注意它的动静，一边瞄准。要是第一箭没中，把它惊动了，你就立马按照它的逃跑轨迹，预估你箭应该放的位置，射出去。好。钟志成憋了口气，专心致志地瞄准野兔。钟宁则是靠在一边的树上闭目养神。想到过段时间要搬去镇上住了，他这心里一半是高兴，一半是有些忐忑。袁淑礼继承考上以后，可是直接在女主的资助下带着一家人去府城住了。临走前几天还发生了事情来着。想到这里，钟宁猛然睁开眼睛。不会吧？我说了过2天可能有贼上门，他会信吗？就算他会信，可我怎么说啊？我总不能说我是猜测有贼会来吧？啊，可恶！老季家那些个红眼病，在袁术里听说季晨他们一家要搬去府城，还不肯把老房子让给他们住，直接安排季儿住那个道貌岸然的东西，去镇上散布谣言，说什么陈家村的秀才公得贵人相助，直接在府城买房，还收了不少乡绅地主给的钱财宝贝，因此招来不少人的觊觎。后来啊，还真有人上了门。书里那俩毛贼还挺厉害的，神不知鬼不觉偷走了继承母子好不容易积攒的钱财。不过钱财远比他们想象的少得多，可把他们给气坏了。生气归生气，那俩倒也没做啥，毕竟偷东西和伤人论罪可完全不在一个层次。他们又不傻，谁料老季家一直窥探这边情况，发现小偷上门后跟着点了一把火，所幸没伤到继承他们一家。但是这老房子可是彻底付之一炬了，而且官府也把这一罪记在了偷东西的毛贼身上，老季家全身而退。钟宁光是想到可能会有这么一遭，就恨得牙痒痒。钱财是身外之物，没了也就没了，就怪了。可2个孩子还这么小，当初要不是季晨冒着火把他们救出来，他们可就要出大事了。老季家这些人真是心黑到没边了。小千、小圆还记不记得舅舅是谁呀？舅舅。哎，我家圆圆真聪明。季谦看了眼钟宁，又看了眼钟志成，这小眼神就好像在怀疑他们是不是一家的一样。姐，你找我过来干嘛呀？我不说了，我过段时间要搬走了吗？在搬走之前招待你2天呗。咋的？你不愿意啊？那哪能啊？爹娘现在怎么样了？占了人家身体，钟宁如今对便宜爹娘还是关心的。他还想着以后每年给2口子5两银子养老。你说呢？现在村里人都在打听姐姐你们是不是要搬去镇上的事儿。老2口现在天天在村里走路腰杆都直得很，有时候没事儿都要去外面转2圈。钟志成乐呵呵的，钟宁也弯了眉眼。姐夫呢？他去镇上弄房契的事儿了。眼看老弟在家里忙里忙外，又是劈柴又是烧水。其实我叫你来还有别的原因。什么？是这样的，这2天吧，我老是右眼皮跳，心神不宁，感觉可能会发生什么不好的事情，就想着让你过来，我那心里也能安定点。原来是这样啊，这事儿姐你找我就对了。其实我一直觉得吧，姐夫虽然读书厉害，但到底是个文弱书生，保护不了姐和2个外甥，而且他大部分时间都在外面求学，根本就没法好好照顾你们。我还想着你们搬去镇上是好事儿，
镇上人关起门过自己的日子，比你们在村里面安生多了。不愧是俺老弟，真动我的心。仲宁老一转身就看见门口不知什么时候站了个人，季晨就这样靠在门边，看着姐弟两个和乐温馨的场景。姐夫你回来了，我和姐刚刚还在谈论你呢。哦，说什么？啊，这闭上你那没把门的嘴。说你除了读书厉害，人更是有本事，不仅把一大家子照顾得好好的，甚至未雨绸缪，把我姐我外甥他们都安排到镇上享福。我姐嫁给你，真是烧了8辈子高香。不是，你这小子咋还有2副面孔呢？你刚才是这么说的吗？钟志成脸不红心不跳。我本来想实话实说，奈何突然背后一凉，只能昧了良心。便宜老弟那是蒙混过关了，为了不被深情哥记恨，钟宁也难得下厨做了菜。继母前2天说要把公鸡宰了，可不是说说而已。今天看儿媳妇弟弟过来，直接就宰了1只，这还是早前钟宁买回的鸡仔养大的。2个孩子看到小鸡被杀还在那伤心，等闻到钟宁炸鸡肉的味道，又瞬间变成了2个蹲在灶台前的蘑菇。钟宁今天做的是简易版炸鸡，把鸡肉去骨以后，用辣椒粉、盐、蒜泥、酱油、料酒腌入味后，裹上用面粉、淀粉、盐混合出来的炸鸡粉，然后丢进油锅。没一会儿，那股浓烈的香味就弥漫了整个小院。正在和姐夫绞尽脑汁聊天的钟志成闻到这味儿，没忍住直吞口水。我姐现在手艺这么好了呢？季晨似笑非笑。她以前厨艺不好吗？何止是不好啊，好几次差点把厨房烧了，娘后面都不敢让她去烧饭了。其实钟志成心里有点小歉疚，他以前还猜测姐是不是为了不做饭故意搞砸的，现在想来姐这是需要锻炼的时间和机会。瞧瞧，现在不是做得挺好的吗？吃饭的时候继母也在那夸，儿媳妇儿，你这手艺多好呀，平时可以多做点饭，你看俩孩子吃得多高兴啊。我可以教你，但是让我一直做那不可能。继母干笑了笑，心想想骗这丫头干点活果然没那么简单，不过她也不纠结，毕竟儿子说了现在家里顶梁柱是他儿媳妇，他这个老随从只要听候差遣就行了。可惜现在不能做生意，不然这什么炸鸡拿出去卖，估计也能卖不少钱。钟宁蘸了蘸自己调制的酱料，咬了一口，外酥里嫩，酱汁味道浓郁，美滋滋。他想到现代就连炸鸡店都有连锁，在古代能卖起来也是可以的，只可惜他对经商不感兴趣，他现在也不能经商。当商人赚大钱固然爽，可写画本做官太太才能更加海阔天空嘛。不过他又看了眼自家老弟，想着回头可以问问他们有没有那个想法。只是这炸鸡真卖的话，最好还是搞个店面，在条件允许的情况下，薯条、鸡肉卷不都是能整出来的吗？唉，想远了，这饭得一口口吃，路要一步步走。志成啊，你家里可给你找人了？钟志成如今也16岁了，是可以成亲的时候了。还没呢，家里想着我先稳稳性子再说。我娘还说我跟没长大的孩子似的，谁嫁给我那都是要受罪的。依你说，我有那么不成器吗？我娘这分明就是诋毁我，我堂堂7尺男儿，怎么就不靠谱了？钟志成这边喋喋不休，继母深深地看了他2眼，由衷庆幸，还好他儿子不是这样色儿的。志成啊，你这以后要是成亲的话，你家里房子住不开吧？好像是有点哦，不过没事，到时候让我爹把我那屋墙砸了，再往外面盖点就成。哪用得着花那钱？到时候志成，你和你媳妇儿啊，搬我们家那边住吧，这屋子不都现成的吗？儿子，你说呢？儿媳妇肯定愿意，继母也就略过了。季晨没做犹豫，直接点头。倒是钟宁真没想到继母会这么大方。反正房子放这也是浪费，人家不都说了吗？没有人气的房子坏得快，不如让志成搬过来住。志成啊，你也别担心，尽管住着。我和你姐既然搬去镇上了，以后也基本不回来了。这么想着，继母还有点伤怀。这屋子可是他和老头一点点攒钱，从一间屋逐渐盖到今天这样，这都是他们付出的时间和心血啊。钟志成也没想到会这样，他看了看姐姐，后者没什么反应。这个我回去和爹娘商议商议啊。他倒是不想要这个房子，但过来帮忙看着也挺好，省得有些人惦记。钟志成来了，自然是和季晨睡一个屋。姐夫，一看到季晨屋里那么多书，钟志成就又是紧张又是头昏。他也是念过2年书的，
实在不是那块料才转而去学的手艺。你睡床去吧，我一会儿睡地上就行。夏天了，他打地铺也不会有什么。季晨有点遗憾，要是天冷，他还可以以此为借口去和钟宁还有2个孩子挤一挤。我睡地上，我身强体壮的，就是睡外面都没问题。当然最好不要让我睡外头，我从小招蚊子。季晨脸上正经露出点笑来，这么想虽然不对，但他确实觉得比起原来的钟宁，现在的他和钟志成更像是一对亲姐弟。钟志成麻利收拾好躺在草席上，季晨则是拿出本书来看。刚解完一题，耳边就响起如雷的鼾声。季晨看了一眼地上，他那7弟睡得四仰八叉，明明生了张坚毅俊朗的面孔，睡个觉却是嘴巴张着，嘴角还流着可疑水光。他又沉下心去做下一题。考场内的环境只会比现在还糟糕，所以季晨就这么忍着，全当是为以后考试做锻炼。我操，什么鬼声音？这是在打呼噜吗？我他妈刚出来，还以为是打雷了呢。这个钟志成搞什么鬼啊？我本来想着让他过来给我加个帮手，结果他睡得比周还香。香就算了，听这呼噜声，小偷进来动静都会被盖住好吗？我的天哪，这声音！季晨没事吧？这下不得不恋爱了。钟宁眼看季晨这屋还亮着，悬着的心放下去一半，同时又有点可怜他。当学霸不易呀，风雨不动安如山。季晨嘴角笑意越发浓了。什么声音？你确定这是秀才的家吗？读书人也会打这么响的呼噜？确定以及肯定。镇上那个整天说秀才家有钱的男的，我花了银子问他的，他还给我画了地形图呢。哼，也不知道秀才跟他什么仇什么怨，他变着装，费劲巴拉的也要出来传话。2个毛贼在季晨的屋里一阵搜刮，书柜看过了，斗柜、衣柜都看过了，就连桌子他们都悄默声地抬起来看看桌角下面有没有东西，翻了一阵就是没有，别说钱了，衣服都没2件。哦，书倒是管够，矮个的吭哧吭哧钻到床底下，摸索来摸索去，还真就让他摸到了一个木盒。迫不及待打开木箱子，却见里面放着张纸条，上面赫然写着4个字，回头看看。瞬间他背后汗毛直竖，下一刻一木棍狠狠敲到他脑袋上。啊！你找死！拔出匕首朝季晨冲过去，刚跑了没2步，脚踝就被人抓住，直接摔了个马趴。不是，真当我不存在呢。季晨和钟志成用绳子捆了2人，整个过程下来甚至没把其他人吵醒。大哥，这2个贼怎么还不出来？我怎么知道？这2个贼要是能直接动手就好了，省得还要咱们出手。会不会有问题啊？什么问题？放火那可是要伤人的，甚至可能……这查不出来还好，查出来咱可就完蛋了。有什么完蛋的？这火是咱们放的吗？这火是贼为了掩盖痕迹放的。二柱不是都说了吗？他说他自己怎么不来？既然二柱也不是什么好玩意，就会躲在别人背后耍诈，他又能捡到好名声，又能获利，这回还不是把咱俩当枪使？季大柱也不爽，不过能让季晨不好过，他就高兴了。又等了一会儿，2人看见2个身影从旁边小路上跑走。是不是那2个贼呀？是的吧？季大柱用火折子点燃了带来的火把，随即走向墙根边，那里已经摆放好他们准备的木柴，上面还浇了油呢。都不许动！2人浑身一震，头皮发麻。季三柱先转过身，当看清楚后面站着的人时，他松了口气。哼，你个娘们儿，装什么装？拿上剑了，你射得中？能不能中你们尽管试试。我说了，你们2个谁都不许动。你把火把拿远点。你先把弓箭放下，保证不把今天的事情说出去，不然你就等着家里被烧成灰吧。你说什么？要不是亲眼所见，李正万万不敢相信，老季家的人都疯到这种程度了，居然要点火烧了季晨的家。他们怎么能心狠手辣到这种地步？李正浑身都在抖。你们2个想死了是不是？李正，我们错了，我们2个是被猪油蒙了心中了邪，你就饶了我们这次吧。想到祖母只是去牢里坐了10来天，回来又瘦又蔫巴的，他们要是做个几年，岂不是和死没什么区别了？你这话不应该跟我说。
季晨呐，看在我们都是堂兄弟的份上，你就饶了我们这次吧。季晨不言语。现在知道是堂兄弟了，把人赶出家门的时候怎么不知道？断亲的时候怎么不知道？想偷偷放火的时候怎么不知道？你依然还有3分火气呢。就算我姐姐姐夫饶了你们，我也不会饶了你们。谁让你们企图伤害我可爱的外甥们呢？我定要告官，把你们送进去。你谁呀你？少在那多管闲事！要不是你占这房子，我们也不会放这把火。你们想要这个房子，你们凭什么？凭你们脸皮厚？这房子哪怕就是给陌生人，也比给你们这一家子混账狼心狗肺的玩意儿来得好。更何况季晨就没有想把这房子怎么样，他已经嘱托我替他看管房子了，你们想也是白搭。凭什么不能给我们住住？他都拖家带口去镇上享福了，我们又没说不还给他们。等他哪天要，我们还能不让吗？我们是那样的人吗？你当我不知道？这房子真给你们住了，那就是肉包子打狗，有去无回。行，我也不和你们瞎扯那么多。季晨，你看怎么办？季晨低着头，半张脸埋在漆黑的夜色里，看了眼钟宁，他还拉着弓，从他眼里看见了熊熊的怒火。送他们去府衙吧，我们只是普通人，哪里能定他们的罪？你敢？季大柱慌了，季三柱也一脸不敢置信。突然他瞥见季大柱手里的火把，一把抢过。季晨，你要这么做，那咱们就别谈了。行啊，我这就把火把扔下去，咱们谁都别好过。你尽管试试，你这火不一定能烧死人，但我这剑对着你的胸口，你猜你会不会死？季三柱手抖了下，他现在无比煎熬，他不想坐牢，更不想死。凭什么就抓着我不放？我也是被人撺掇这么做的，是季二柱，是祖父让我们来的。他们自己不想脏了手，怕被人发现，就让我们来的。他们太狠毒了。你说什么呢你？都什么时候了？季二柱是你弟弟，可不是我弟弟。你们没听见他要我们去坐牢吗？这几年牢坐下来，谁知道出来是个什么光景？说不定女人都跟人家跑了，孩子都跟别人姓了。我不管，要是不好过，大家一起别好过。凭什么我们在牢里备受折磨，他季二柱在外面过好日子？他已经是我们几个里面过得最好的了，他凭什么运气一直这么好？你能接受？我可不能接受。季大柱能接受吗？他能接受个屁！一母同胞，爹娘一贯疼着小儿子，媳妇儿也觉得他不如季二柱聪明有出息。季二柱在镇上享福，他却要在家里种地，还得给2个老的养老。光是想想，季大柱就怒火中烧。对，是季二柱指使我们的，要抓你们也要把他一起抓过来。他不仅找我们来做脏活，他还在镇上传播季晨家有钱的消息，把2个贼引过来了。季晨，你不信的话，可以去看看，你家绝对被贼偷光了。我们刚刚还看见贼跑出去了。李正连忙让季晨回去看看，又让几个儿子去把季二柱绑起来。季晨摇头，没事。怎么会没事？你以后读书要用钱的地方多着呢。这个黑心烂肝的东西，他该死啊！真没事啊，那2个贼已经被我和姐夫绑起来了。我和姐夫在屋里装睡，那2个贼还真以为我们睡着了，然后我们从后面偷袭了他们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你们不能抓我们家二柱啊！他是无辜的，他什么都没看呢。你们这样和掏我的心窝子有什么区别呀？混蛋了！你们这2个瓜娃子还不把我孙子放开！我打死你们！我打死你们！季老太更是拿着拐棍追着陈亲书和他哥哥们打。几个人就是努力躲着，也难免挨了几下。婆媳俩还在那又哭又闹呢，等看到不远处的情景又傻了眼。这是放火被抓到了，便是他们这会儿也有些汗流浃背起来。钟宁，你个快放手！钟宁转而调转箭头，一箭擦过陈氏肩膀，吓得他直接腿软跪倒在地。季老太也不知道是老糊涂还是被钟宁刚才那下吓到了，张口就来：三柱，你快放火！这小人要杀我们，那你就放火烧他孩子。这下不等钟宁有动作了，季晨一脚踹季老太身上，一伸手就掐住对方脖子。你再说一遍。他可是读书人，任凭村里多少人嘲笑了他那么多年都岿然不动的读书人，今天居然亲自动手打了人。李正都傻了，
但很快又理解过来，对于季晨这孩子来说，最重要的可能不是他自己，而是一直陪伴他的这些家人。你还不赶紧把你姐夫拉开，出了人命他还能读书吗？钟志成听了李正的话，赶紧去拉人。季晨缓缓松开手，却见季老太脖子上连个痕子都没有。季晨，你敢动我奶奶，信不信我放火？我信你。一盆水骤然从屋顶上泼下来，继母本来睡得好好的，被外面声音吵醒。她本来想直接骂的，但是听外面好像有人在吵架，看热闹的心态让她开始蹲墙角偷听，结果就发现这些人居然是吵着给不给自家放火，这就很离谱。她忍了又忍，一直忍到这些人又拿放火威胁自己儿子，终于忍不住兜头一盆水浇下去。季大柱、季三柱呆呆地看着完全熄灭的火苗，季三柱直接扑通一声跪下了。季晨，请饶了我们这次吧，我再也不敢了。季大柱也不敢再横，跟着跪下去。季晨，你大人有大量，放过他们这一次吧。陈氏也立马反应过来，抱住季晨大腿哀求，他的儿子不能出事啊。黄氏眼露惊恐，平时最擅长撒泼打滚的他，这次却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大哥三弟，你们糊涂啊！你们怎么能想出放火这种损人不利己的法子来呀？你们这样不是把我们和小陈之间的关系彻底毁了吗？季二柱，你个小人，明明是你指使我们的。是呀是呀，要坐牢咱们一起坐，你也别想逃过去啊！是啊是啊，早知道你是这种人，我们说什么都不会听你的鬼话的。是啊是啊，你也闭嘴！季二柱心下慌乱，还要强装镇定。我不知道大哥三弟在说什么呀？你们说我指使有证据吗？大哥三弟，你们冷静一点，把我也诬陷进去坐牢，对你们有什么好处呢？你们想想，家里还有那么多人要养活，祖父祖母还有那么多孩子。你放屁！说的好像你会养他们一样。这么多年了，你给过家里一个子儿吗？就是，你骗谁呢？季二柱咬牙，将求助的目光放到亲娘身上。黄氏心急如焚，他不能一下折了2个儿子。陈氏好歹还有个小儿子没事，他起码也得留一个。大柱，你怎么能往你弟弟身上泼脏水？他可是你亲弟弟呀！季大柱闻言，好似一头冰水浇身上，浇了个透心凉。他没声了。季二柱，你等着啊，我一定要把你拉下水！你他妈的，我就算拼了这条命，也不会让你好过的。李正也不想再看这场烂戏，他看了眼在场的老季家3个女人，老季家剩下的男人又一个都没有露面，也不知道是真没睡醒，还是在那装死。把他们都捆起来，连夜送官府吧。用我家骡车吧，那样快。成，我家那个也拿出来用。李正，你不用捆着我，我会和你们一起去的。我是无辜的，我问心无愧。季三柱突然把季二柱撞倒，哪怕手不能动了，他做也要把这狗东西做死。季大柱则是突然张口，一下咬住他娘的头发硬拽，直拽的黄氏哀嚎不止。这一晚实在不是一般的兵荒马乱。继母带着2个孩子在官府后院坐着。前面怎么样了？周宁刚把自己那点事交代完，他也没伤人，只是震慑了一下。季大柱、季三柱没得说，碎定了。坐多久啊？放火未遂，没伤到人，认罪态度也好，坐3年牢也就算了。才3年？那2个小偷和季二柱呢？这俩小偷是惯犯了，官府都在通缉，当场杖打50，然后流放。50杖啊？那还能有命吗？至于季二柱，他拒不认罪，一直说自己什么都没干。那就这么算了？怎么可能？他虽然是变装，但是当街散布消息，只要把他按那时候的样子再装扮一下，送到街上去问其他人有没有那回事，他抵赖不掉。这还是你儿子想的好办法。继母这才放了心。就这个季二柱最可恨。等季晨和我弟出来，咱们就回去，顺便去镇上看看房子修整的怎么样了。那感情好啊。你呀，真是让本官惊喜，才给我这儿送了几个假卖房是骗财的，又给我送了2个罐头来。县令大人公正法治，清廉正直，学生佩服。行啊，我朝3载考绩，3考处置优明。过去2次考核，本官都只得了个无功无过、平平无奇的考评，
这还有一次考核，就要决定本官的奖罚。能多抓些违法乱纪之人，总是对我考评有利的。当然，若是在本官任期内能多出几个优秀人才，上利国家，下利百姓，就更好了。学生自当尽心竭力。那就好。对了，那2个惯偷是县衙里的通缉犯，你既然将他们抓到了，那这通缉奖励的银子自然也归你了。哪来的钱？季晨简单说了下其中缘由。那可真是不错。继母在旁边对着银疙瘩看了又看，钟宁把钱给他。给我干什么呀？你自己拿着吧。钟宁留了5两，把另外5两丢进继母怀里。这就算这个月的家用吧，不够你再找我要。1个月5两，你这还真是财大气粗。继母话锋一转，也不敢说出败家2个字了。毕竟以后一家子真是要靠这个儿媳妇过日子了。儿子啊，那季二柱判了吗？判了5年。真的？那可太好了，让这个黑心的玩意儿天天盯着咱们家，就该让他多坐几年牢。县令大人可真是好官啊。怎么判的比季大柱和季三柱还重？他既是季大柱、季三柱作案的幕后主使，也是在镇上传播不实消息、诱发犯罪之人。考虑到谣言的传播面和差点造成的后果，综合下来，他的量刑不会轻的。能把这些个麻烦的人都送进去，钟宁也挺高兴。他还把他祖父也供了出来，说是2人合谋，希望能争取减刑。这一家子真是够绝的。那季老头儿，官差已经去抓了。不用想也知道，现在的陈家村指定很热闹。骡车兜兜转转，带着一家子到了他们的新家。继母已经迫不及待走进去，看着眼前窗明几净、独立安静的大院，她激动的眼圈都红了。她这辈子哪能想到还能住上这样的好地方啊！您感动的太早，本来有个更有钱、更有能力的美女，可是一出场就让你们住上县城大院的。工匠们这会儿正在给东厢房中间砌墙，要改成2间呢。是呀，老夫人，这厢房多大呀？改成2间，一边你来住，一边你2个孙儿住，一点不会挤。被人喊老夫人，继母先是懵，随后脸上露了笑，这喊的可真好听。我和哥哥住，那娘亲呢？继母把小娃娃拉出去，找个没人的地方说：你娘当然是和你爹睡了。你看看你们2个崽子缠着你娘多长时间了？你娘啊，那是你爹的媳妇儿，哪能一直陪你们睡觉呢？小纪元哪懂这些，只知道他娘不陪他睡了，眼眶一下就红了。小元乖，你爹过段时间就要去念书了，等你爹走了，你还是可以和你娘一起睡的。而且呀，小元，你不想有个弟弟吗？到时候你就是姐姐了，可以带他玩，教他说话，多好呀！我是姐姐。对呀，到时候小千你就是哥哥。我更想要妹妹。只要让爹爹娘亲一起睡觉觉，就能有弟弟吗？小纪元童言无忌，继母一下卡住了。这他怎么保证吗？是啊。继母干巴巴笑笑，想想又觉得这是很有可能的呀。以前儿子儿媳妇关系那么差，就睡了几晚孩子就有了，现在这种要个孩子还不是简简单单。他越想越觉得是这么个理，恨不得现在让工匠把已经砌好的墙打掉，给孙儿们那边留多点地方。娘，你什么时候给圆圆生个弟弟呀？我想要妹妹。钟宁第一反应就是看向继母。娘，你是不是说了啥呀？哪能啊？那不是俩孩子自己在那瞎想吗？我不管是谁想的谁提的，反正我这几年没打算要孩子。俩孩子现在还小，还要我带呢。再来一个白天哭晚上哭的，那我还要不要过自己的生活了？这不是还有我吗？纪元季谦，我帮你带。奶奶天天带，那他们不就只和奶奶亲了？我不管，我要做他们最最最爱的娘亲。
比对他们爹的爱还要多。圆圆，你说呢？是不是最爱娘？妍妍最喜欢娘亲了，亲亲。钟宁狠亲了小姑娘几口，又把一边别开脑袋的儿子抱过来亲了一顿。外面的人听到里面的谈话，有些魂不守舍。他是不愿意生，还是不想和他生呢？想了想，又自嘲一笑，这有什么好疑问的？他连睡觉都不愿意和他一起睡。小姐干嘛亲自过来？派个人来不就好了？从京城一路过来，小姐吃了多少苦啊！程玉书看着外面的街景，熟悉又陌生。送礼是一方面，主要是想故地重游，散散心。不过就是个落后的府城罢了，与京城比简直是云泥之差，没什么好看的。松兰，小姐。听到小姐唤她，松兰立马挺直了脊背，不敢乱动分毫。自打2个月前小姐落水后醒来，他就觉得小姐越来越难以琢磨了，而且小姐那双眼总有种能看透一切的感觉。你说这帮人是要在那人落难的时候就帮，还是等他真正陷入绝望，被现实折磨得没有棱角的时候帮，才能让他更死心塌地呢？松兰不由后背冒汗，思忖许久道：奴婢觉得还是后者更能让他记住恩情。不都说锦上添花易，雪中送炭难吗？这锦上添花可不是这个时候用。想起前世这个年纪的自己，程玉书总有种恍惚感。毕竟自己后面一直活到了70多，相隔了50多年，可不恍惚。那时候的他怎么也没想到，不过2年之后，他就从相府万众瞩目的嫡小姐，变成叫人鄙夷的假千金。当那个6分像爹4分像娘的女子出现在宰相府的时候，他的人生就被毁了。因为他的到来，自己在相府的境遇一落千丈，从人人捧着，到那些庶子庶女姨娘都能踩自己一脚。曾经那些围在自己身边献殷勤的姐妹也离自己而去，甚至迎合着他嘲笑贬低自己。其实他不是不愿意离开宰相府，他一直是要强要面子的，只是他怕离开以后就要变成那个嫁给瘸子的人，他不想接受那样暗无天日的命运。他有错吗？好在那样难过的日子没有坚持多久，因为他曾经出手帮过的人出现了。一是他曾经救过的在外遇刺差点没命的三皇子，二是他帮过的被同父异母的兄长告发私下做生意，因此取消秀才资格的商人徐不言，三是被人陷害成在考场作弊永久取消考试资格的季晨，还有其他一些人。徐不言走南闯北，为他挣了足以在外维持体面的钱，让他不至于去参加各种宴会还要穿程宝珠故意给的破衣烂衫。后面许多年也一直为他提供钱财珍宝，让他从未在经济上发愁。季晨一鸣惊人，中了探花，在文会上斥责了背后议论羞辱他的一众才子，之后凭借过人的才华还有胆识，步步高升，一路坐上首辅的位子。因着当年的恩，他从未吝啬过对他的袒护偏帮，为他在京城洗干净了名声，之后甚至为了救他牺牲性命。至于三皇子，他不顾梁妃的反对，一意娶了她为妻，在以后的很长日子里将她护了个周全。想到那个与他同床共枕10数年的男人，程玉书眼中有过悲色，看自家小姐一直垂着眸，不知在想些什么，时不时还流露出或悲悯或释怀的神情。松兰一双手不知道往哪儿放，心里越发焦虑。我一直听说这位表少爷学艺优异，却也不过才拿了个第6名，也不知前面5个人都是谁。无所谓，不过是个小地方的前几名罢了，不值一提。东西也送到了，打道回府吧。不再停留2天，休息休息，看看风景吗？就这样吧，也没什么好看的。按着上辈子的发展，2年后这位表兄娶妻，自己会因为好奇过来一趟，到时便会与旧人阴差阳错的遇见。想起初见季晨时，他穿着一身破旧打了许多补丁的麻衣，清瘦的身躯背着重重的担子在街上卖着柴火和蔬菜，明明十分狼狈，可面容气质却超出凡俗。自己就那样鬼使神差地和他搭了话，真是段美好的记忆。在季晨要走的前一天晚上，周宁终于是把东西交到他手上。终于想起给我做了。周宁愣了下，季晨拿过香囊，细细看着上面的纹样，他知道这不是他绣的，但他仍觉得非常满意。
买的是他喜欢的风格样式，又何尝不是一种了解呢？便是2个孩子比我更重要，夫人也不该再给他们做了香囊后半个月，才想起还有我这么个人吧。钟宁这下尴尬了，原来是这个意思。那做了总比没做好嘛。再说，我看你好像也不是招蚊虫的体质，等上半个月又能怎么样啊？钟宁说到这里就有些怨念。之前晚上和季晨一起，他看书他写话本的时候，那些蚊子都只冲他一个人来，这人倒好，一点不受影响。后面他做了香囊倒是好点了，蚊子却还是没有找上他。这么一想，钟宁觉得季晨好像也不是特需要这玩意。不然你还是把它还我吧。钟宁伸手想拿回来，季晨直接将香囊塞进怀里。夫人给了我，那便是我的了。好了，睡觉吧，我去熄火烛。还一起睡啊？哎呦，算了算了，反正就这一晚了，忍忍吧。小床不大，硬生生挤了一家4口。钟宁昨晚都摔地上去了，还把季晨立马惊醒了。倒是他整夜下来，睡觉姿势都没变过一下，也是厉害。钟宁的腹诽季晨都听在耳中，又是心塞又是无奈，就这么不能接受和他一起吗？钟宁抱怨归抱怨，睡得比谁都快，倒是季晨听着身边人的呼吸声，久久难以入眠。他伸出手，在黑暗中轻轻摩挲着他的脸颊。明明早就习惯了离开家，可这一刻他却希望时间能一直停留。钟宁迷迷糊糊中还以为又有蚊子来咬，直接伸手拍上去。季晨好笑地收回手，力气还挺大。也罢，再坚持坚持吧，3年，只要再坚持3年就好了。迎着初升的太阳，钟宁给家里的功臣青花罗同志喂了甘草还有谷糠，多吃点。今天是他去送季晨，继母想一起去，季晨让他在家里看着2个孩子，他不想让2个孩子送他，怕小孩子太伤心。跟季晨一起往骡车上搬东西的时候，钟宁后知后觉发现男人脸色不太好，有种纵欲过度的感觉。你怎么了？昨晚没睡好啊？想到要离开家，不太适应，没怎么睡。哇，原来学神有这种烦恼啊！我念书的时候还好，但是上班以后是真适应不了。每次到放假最后一晚，我都要玩手机到半夜才舍得睡。果然，学习和工作让人崩溃。别太难受了，家里有我和娘呢，有什么困难可以寄信回来。钱不够也要及时说，在外面不要舍不得吃舍不得喝，我有的是钱，供你读书还是很简单的。季晨心里十分感动，恰好拿着农具准备出门的钟志成。姐啊，你怎么说话跟爹娘似的？我每次去镇上，爹娘也这么说。这孩子会不会说话？能不能让我好好占个便宜了？不知道是不是岸边离别的气氛太过浓重，又或是习惯了这几个月有这个人在自己身边。看着季晨背着重重的行囊上船，在船上与自己招手时，钟宁心里面居然有些酸涩感。季晨低头看着钟宁，不知道是不是错觉，总觉得他眼睛有些泛红。我会写信回来，你也要给我回信，知道吗？钟宁点头。千万不要因为怠惰不回信。我是那种人吗？哦，好像真有可能。等船缓缓驶离，岸边有人追着船送别。钟宁突然回过神，妈呀，差点我也跟着跑了。那和依萍送别书花有啥区别？如此，我不就成偶像剧女主角了吗？早知道穿件漂亮的衣服来了，那样跑起来还有点感觉。